A Malaysian analyst has spoken highly of China's modernization drive, noting that China's modernization, pursuing prosperity for all, provides valuable experiences for the neighboring developing countries. O.A. Sun, principal advisor for Malaysia's Pacific Research Center, cites China's commitment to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as an example of the country's contribution to common development. 我想在过去几年里，我印象最深的，其实也是中国对于整体发展的这个可持续性的这个坚持。我看到中国的各种的这种发展项目啊，那么对于能不能够达到人与自然、人与环境之间的这种和谐相处呢，这个是整体发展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元素了。那么这些经验如何的与这些周边呢？绝大多数其实都是发展中国家嘛，如何与他们分享，使到他们就说这些发展中国家在发展的进程里面呢，不会操之过急啊，而是循序渐进啊，同时也兼顾，比如说这些环境的保护啊等等，这一点就是中国的一个伟大的这个贡献了。The analyst believes China's achievements in modernization will boost more multilateral cooperations in areas like new energy development and infrastructure construction. 如果我们说到这些新能源啊、再生能源啊等等，我们看到许多的这种发展中国家，其实他们的比如说这些水力发电啊，或者是风力发电啊等等，都是具有很大的这个潜能的。而我当然也到过中国很多次，看到中国在这方面的一些成就。所以如何的能够使到他们能够具有一些科技啊、资金啊，能够不再是只是一味的开采各种的这种消耗的这些能源，而是能够可持续的这些使用这些再生能源呢？这一点我看也是中外合作的一个很大的一个潜能了。再扩大一点来说，这个过去的这几年的这个“一带一路”。在比如说我们东南亚这些地带呢，也造就了许多这种各式各样的所谓的这个五通啊，有各种设施的这个联通啊，有各种贸易的这个畅通啊等等。那么对于东南亚国家来说，尤其是贸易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